嘉南大圳之父八田武一。八田武一是日本石川县人，伊是台湾乌山头水库嘉南大圳的设计甲建造者。1910年，伊为日本东京帝大土木科毕业，奉派来台湾服务了后，就一直拢住台湾，伫土木工程界服务。伊捌参与台北地下水道起造高雄港、台南水道计划、日月潭水力发电、桃园大圳、大甲溪电源开发计划这类重要土木工程。1917年，伊转去日本，甲因故乡当时才16岁、拄为高女出嫁的美村外大树结婚。即阵八田已经31岁。结婚以后，因随个同齐来台湾住。1918年，八田针对嘉南地区水利灌溉进行实地研究调查，向台湾总督府提出嘉南大圳建设计划书。1920年9月，伊奉命负责建造嘉南大圳的核心工程乌山头水库。1930年4月初，这个当时全台湾第一、日本第一、亚洲第一、世界第3大的大水库嘉南大圳正式完工。乌山头水库满水的面积是13平方公里，蓄水量有1亿5000万吨，灌溉水路总长16000公里，灌溉嘉南平原15万公顷的田园。规个工程完成以后，嘉南平原当年切仔、甘蔗、番薯的产量增加到83000吨，拢总有60多万农民受益。1942年，八田奉日本政府派令，要去菲律宾工作，所坐的船大洋湾号去予美军的潜水艇拍沉，八田嘛往生去，敢若留下乌山头水库见证这段历史。作者：陈宪国。